中文手语。司法、刑法、民法。早安、午安、晚安。客家、数位、加医科。血糖、病毒、中风、痛风、尿酸、退化、化学、理化、回教、就业、电脑、台东、南投、金门、马祖。请假、糖尿病、心情、房东、姜母鸭、顾问、助理。